Hello，大家好。这节课呢，我们接着来完成我们的记事本图标。OK，废话不多说，回到 Photoshop。这里面呢，我要开始来完成这支笔。这支笔呢，其实我想了想，这个位置其实还少了点东西，就是说我需要给它把这个投影加上，这儿没有加。当然，投影分两种，一种是长投影，直接一个做一个这种矩形给它倒过来就行了，长投影，或者用它本身来做一个投影，但不是说我直接给这个笔，就是说我可以把它本身这个位置用它的这个影子给它倒下来这样子做，这个也是一种方法。那么我先来做本身的这支笔。这支笔呢，首先我要做一个矩形。这个矩形呢，我可以自己调整它的一个长度，你看着比例来就行。这个没有什么太过大的固定的要求。然后这个位置我给它补一个这个圆进去，这个是我们布尔运算的方法。布尔运算的方法，然后我把这个圆给它加进去。最后这个位置。直接加一个，然后我把它一边给它挑好，你可以按住 L 侧，用钢笔工具把它四个圆角都给它挑一挑，让它有那么一点点弧度。但我可以选中白箭头把它向下移一点点。这个是一边，为了保持统一，我把这边删掉，我给它复制一个出来，然后。水平旋转一下，220吧。这边上面的这一笔呢，我可以也旋转一下。把它们合并一下，现在都是属于矢量形状。那么这个是这个笔的基本形状，我就完成了。打个组。这个是笔的这一组。那么里面我可以加一些什么东西呢？这个你可以分情况来。首先呢，比如说这个位置，我从上往下做，或者从下往上做都行。比如说，我可以把这个叉子这一块，我直接给它做一个红色。当然，这边我肯定要用这个渐变零度，然后当然待会儿来具体细调吧。我给它剪贴进去，这个是一块，这个是这一块。然后呢是这一块，当然你可以，如果你要快的话，你直接用剪贴模板贴进去，你就不需要像我这样子来调它。这个
大概先乱调一个颜，调一个样子吧。待会儿再来细调。这个是上边金属的样子，然后是这个绿色的这几块。这个我还是用的渐变，但是这会儿暂时别盲调嘛。换个颜色，方便待会儿看到。这个是我直接通过快速的复制，给它复制过来。那么接下来我要干一些什么事情呢？我先把它的形状给它剪出来，比如说这个位置，我剪其中一边，这边不能通过直接复制，我需要就是说，给它每一块都给它剪出来。这个是大概的基本样子。这个笔的颜色呢，你可以调成一个黄色的木头的那种颜色。剩下的就是这个位置。其实本身，当然这个其实应该分开画。你可以画一个，怎么说呢？一个这种尖角的这种，当然我这儿快速的方法的话，就是说画一个黑色给它剪贴进去，但这个黑尽量不要调成纯黑，因为最终我可以在它本身加一层这个影子，看起来呢更黑一点。这边这一块，当然我要调成这种绿色。有一点点渐变感一点。然后用一个深一点的绿色。
然后这边也一样。可以再深一点。这个你可以根据你的喜好来调它。那么上面这儿也是一样，也是渐变。怎么说呢？大概是这么一个形式。让它尽量有这种分开的感觉就行。这个是这个位置，那么上面的这坨橡皮擦这个位置，大概是有一边。需要这种重一点的这种红色。但有一坨又要稍微浅一点，这种，那么大概这一坨也完成了。让我稍微再调一下它本身这一块的形状，稍微给它调高一点点，上面的话再给它加一层这种高光。这个是一点点细节的东西，这个位置，这个位置，还有以及它本身的这个位置需要，这里有一点光，这里有一点光。那么这支笔的基本形状我这里已经完成了，那么剩下的细节我们下节课来接着画它。OK，这节课就到这里，谢谢大家。